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布鲁斯的开箱时间。我要来介绍第一个是这一件斐尔诺瓦大学的热身长袖。那斐尔诺瓦大学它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？就是它在上一届 NCAA 的时候，用一颗三分球绝杀了北卡大学，获得了上一届冠军。那这所大学有什么杰出校友呢？据我所知，就是暴龙队的 Kyle Lowry。然后再介绍一下它的整件衣服的材质。它这些材质是很透气的材质，就是因为它这个是跟球员身上所穿的材质一模一样，所以它要求非常的透气。然后它的这个背面有这一个大学的名称是烫印在后面。它的袖子左边的袖子是一个 Nike 的勾勾，然后右边袖子非常特别，有这个一个雷射标签，它是有点像塑胶的雷射标签在旁边，非常好看的细节。最主要的呢就是它的这个 logo。它的 logo 是有一点像塑胶的材质，感觉蛮廉价的。不过它就是这样，整体算是一件蛮不错的长袖。另外就是这一件，我自己是穿 S 号，就是美国的尺寸我都要穿 S 号，比较合身。再来介绍的是另外一件，也是一模一样的材质。这一件是从 Jordan 出来的，不过 Jordan 跟 Nike 就是同一家公司嘛，所以呢，它的大部分细节都一样。它的前面也是一个这个 Georgetown 的 logo。Georgetown 我等一下再另外多做介绍，它的就是一个 Georgetown logo， 一样也是用这种很廉价塑胶的感觉。然后它的这一边就没有雷射标签，但是它另外一边是 Jordan， 因为 Georgetown 是 Jordan 的赞助学校。OK， 好，再来是最后一件，最后一件的材质比较不一样，它是杜克大学的热身长袖。那它杜克大学，它就是简单的一个杜克的 D 在中间，然后一个 Nike 勾在旁边。然后它这个 D， 我个人觉得它这一个材质是比那两件都还好。不过整件衣服的材质还是那两件胜过于这一件，因为它这件材质就是感觉就是一般的透气网布，然后它没有在需要多排汗或者是增加透气的地方有开更多的孔洞。那么球衣的部分就先介绍到这边，接下来才是重头戏。很明显的可以看出来，这是31代鞋盒。那么这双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如果大家刚好认真在听的话，就会发现我刚刚没有特别介绍Georgetown大学，就是因为要在这个时候一起来介绍。那我们这双鞋就是这双 Jordan 31代 Low Georgetown P1 的配色。这双球鞋只有在美国3月的时候贩售。NCAA 的配色总共出了5个，哪几间大学呢？分别是北卡大学、Georgetown 大学、California 大学、密西根大学跟马奎特大学。为什么我会挑这一所Georgetown 大学回来呢？因为呢，深蓝色跟银色还有灰色搭配起来，我真的是就是最喜欢这个配色，所以我就决定说要买这双回来。那么这几双球鞋在当时贩售的情况，虽然它没有马上卖光，但是各个热门的尺寸还是卖得非常的快，尤其是北卡大学，好看的北卡蓝配上白色，就是简单的配色，然后就是卖得最好。重点是它今年又得了冠军，所以它一扫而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双球鞋有哪些地方的细节。Jordan 31代 Low 的 NCAA 配色，它在跟一般 Jordan 31代有不一样的地方，就在于说，一般的 Jordan 31代 Low 的跳人是在后面。然后它的这一双是在中间，所有的 P1 配色都是如此。来看一下这双球鞋360度，它的鞋头就是整个深蓝色，然后渐层到这种灰银色，其实是非常的好看。然后再看一下它的侧面，就是可以清楚的看到它渐层的部分，然后再加上它这边有一个 Jordan logo， 然后后跟就是人造皮的灰银色，这边有一个 Fly Speed。我个人觉得它这个后跟这个 Fly Speed 有这个金属光泽的效果非常的好。在它的后跟有写英文字叫做 Hoyas， 两边都是一样的。那么 Hoyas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他们的欢呼声，然后他们球队名称也叫 Hoyas， 就是惊叹的意思，所以他们的球队都叫做惊叹队。再来是鞋的内侧就是比较简洁，就少了那个 Jordan logo， 不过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。它的鞋垫是有用这种有点像原住民的符号，直线跟横线交错而成的，也是蛮好看的一个细节。再来是它的重头戏，就是它的鞋底，就直接在透明冰底里面看到一个 Georgetown， 就是他们大学的名称。
每一个 Jordan 31 Low 鞋底都会有一个英文字，除了北卡大学，北卡大学的是后面一个蓝色的。那其他每一间大学都是写的他们的各个大学的名称，我觉得这个细节真的是非常的到位。他们整双球鞋跟高筒的差别就在于它的筒身，它的筒身就是比高筒的低，高筒的里面有 pillows， 有那个泡棉，然后可以锁住你的脚跟，然后低筒的就是没有。不过低筒穿上去之后，虽然它的后跟当然没有像高筒的一样那么的完全100%紧密贴合，不过它整双鞋的包覆性也算是不错，就是以试穿来说。那么为什么这双球鞋这么特别呢？因为其实 Jordan 他在帮他的赞助学校里出了好几代的 Jordan 篮球鞋，就是从大概28、29、30都一直有出，直到了31代 Jordan 才试售。这是一个 Jordan 非常好的行销策略，让大家也可以穿到场上球员所穿的球鞋。不再是场上球员独有的。那我们来介绍一下 Georgetown 大学 Hoyas 篮球队在1984年的时候拿过一次冠军，然后之后就再也没拿过了。那么那一年的冠军有哪一个比较特别的球员呢？就是 Patrick Ewing， 就是尼克队的中锋，然后还有一些杰出的校友，例如 Allen Iverson， 就是 Georgetown 大学。Georgetown 大学虽然没有非常多的明星球员，但是是一个 NCAA 的传统强队，他们的主力都是中锋球员，所以还有谁也是 Georgetown 的杰出校友呢？就是 Mutombo， 就是那个摇手指哥。Georgetown 培养出非常多厉害的中锋球员，但是他们就是只拿过一次冠军，所以这大概就是 Georgetown 大学的一些小故事。那么今天的开会小讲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大家可以在底下留言你对这双球鞋的看法，也可以告诉我这5个配色之中你最喜欢哪一个配色。那么你最喜欢它这双哪里的细节？我个人最喜欢它的细节就是它的后跟。那么这一集的开箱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不要忘记了这双球鞋是会有实战鞋评的，所以记得要再回来看。不想错过实战鞋评的话，就记得要订阅与分享，谢谢大家。